请前贤麻烦诵经哦。现在声音 OK 吗？可以。可以哈，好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前贤大德，大家晚安。今天由后学来学习导读，我们就开始了哈。恭诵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观考人验测道心，真心一点贯古今。圣贤之门正道同，了透生死从此门。帝王将相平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。君临天下尘世现，赏善罚恶见世人。伏虎降龙家邦正，威灵显赫三界经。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。真水真火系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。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炷馨香上到天庭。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亦成显灵。恶目所悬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善心福音。所提合同只害怀抱，经中贯日一片丹心。焚香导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。斩妖除魔贼寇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影。先论修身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。天高地厚奥妙治理，物事明就通晓人情。剔除异端分别义利，阐扬道义大道流行。玩物丧志玩人丧命，戒除抑郁勤奋耕耘。若存恶心明瞒暗骗，狡诈偷克欺哄愚蒙。比见弱小视钱入善，以富压平利令智昏。犯者凡行恕勿怠慢，偃月快刀毫不留情。凭借公职敛财谋利，占为己有罪障万身。金银财宝善财善舍，大肆虚弥佛家一闻。贪嗔痴爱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强困真人。克己峻严难处下手，文恶庄容闻道明聪。纯阳醒察心存未净，除恶务尽斩草除根。去出浮躁气盛世，待人处事温良俭恭。至诚无习暗示无欺，二六慎独时刻战经。见义勇为不分物我，万类相感以忠以诚。无欲而刚有道而正，法笑白水一身洁清。名不伤察直不尽诈，大宗至正磊落光明。起心动念青天白日，奉公正己心正感人。端正威仪敬以修身，鱼汤罪己节奏罪人。不信易收行无偏执，视听言动合乎中庸。地临凡界非鸾显化，修身阐述贵在知行。诵经明心依经实践，购物但改不有二心。再论人道纲常伦理，仁孝利基道化家庭。父慈子孝人间美景，孝贤门第则名德风。曾子三行克足替己，黄香枕心夏凉冬温。一日三朝文王定省，
枯竹生笋梦中成名，百校经文奉为圭臬，老少皆能采衣娱亲。家有父老不立围墙，安身立命报道奉行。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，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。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，以显父母是为孝忠。同气连枝，常枕大被，兄有弟恭，今有玉坤。严氏家训，告诫子孙，留得后辈家言一行。婆媳妯娌，妇德有事，鸡肠鸟肚，姑少不宁。空中造谣，无中生有，离间兄弟，非是吉星。夫和妇顺，如补琴瑟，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。取有弊端，不交寡信，有朋非亲，相视贵重。损友无情，是非不断，亦由利己，质量多闻。智者明辨，清流敌视，志同道合，愿力道弘。军人臣忠，国有真祥，君霸臣奸，民不聊生。敦人秉德，以化暴力，修理诚意，君臣一心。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。心正廉民，一路福兴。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。屈原胆诚，不污德品。郑哥代旦，精进不懈。范言直谏，唐有魏征。今时古乐，今乐古人。举世混浊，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。撼动山河，凛冽忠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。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。纤尘不电，烈火纯金。天地凭谁，千古常在。星斗惟尔，万世长存。昔有孔圣，周游列国。推道训俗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16自觉，所乎一诚。孟子信善，事端之发。心别毅力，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配义与道。至大至刚，至妙至灵。书无困胡，历19载。汉节所握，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不入使命。饮血吞章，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，殚精竭虑。急功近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臣易守，令臣力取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一门忠烈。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岳武木匠，精忠报国。12金牌，何惧死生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。志节参天，满江红钟。宋末三杰，铮铮傲骨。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，气血正气。歌咏千载，天享人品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入主金宫，合同印证。奈何已是独钟一心？风藏仔细，八卦如晦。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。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。后人仰瞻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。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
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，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仁。大节不渝，于义殆尽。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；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恋花言行。是切或磋，砥砺琢磨；是读八邪，荡然无存。穷不失义，达不离道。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。真谛妙理，金笔垂世。告诫世人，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，日日持诵。主境纯诚，必有感应。潜心跪拜，持念观心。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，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志不生，魔当不入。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风化吉，遇灾成祥。遵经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远者积握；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，前诵至此，浩然正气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经中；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。96乾坤，彼岸同灯。清斋勿枯，10颗手，1颗，再扣3颗，4颗5颗，6颗7颗，8颗9颗，10颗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讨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说缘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松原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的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福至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弘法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深楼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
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蓝颜归正宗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孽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高丽弟女洪之庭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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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天恩师德，感谢各位点传师领任，各位前贤大德，大家晚安，谢谢。谢谢立敏前贤导读哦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领任前贤们一起诵经。各位前贤大家晚安。各位前贤大家晚安，拜拜。大家晚安，再见。大家晚安。感谢感恩慈悲，感谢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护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